登本赛季在保罗不在这段时间，场均得分达到惊人的40分以上，更是将自己碰瓷在犯规的本事上演到极致。哈登是一个为了赢球而不择手段的球星，当然这一切都在联盟规则范围内。有意思的是，在这期间哈登延续了一个连续得分至少30加的纪录，这项纪录的重要性或超过了球队赢球。库里告诉记者，哈登想要改变自己的英雄篮球，他的初衷不是为了自己，确实是想要帮助球队变得更好。他向库里请教勇士的打法，哈登现在场均可以得到 36.6 分 6.7 板 7.7 助 2.2 万数据，其中罚球出手 11.5 次场均可以命中10个。有球迷直言，哈登如果不算罚球的话，他还是否有资格算巨星？我们就来看看，哈登如果不算罚球，他的场均 36.6 分就是 26.6 分，其中哈登三分出手 13.6 次，可以命中 5.1 个，投篮出手 24.4 次，命中 10.8 个。就算排除罚球这一项的话，哈登的场均得分依旧在联盟前列。苏群就曾表示，球迷不能只看到哈登不好的一面，他的进攻是全面性的，火箭不能没有他。